是不是？球球是下午玩的，那是下午的球球，不可以再飞了。陈小帆，你听到了吗？球球下午玩，你好乖哦。爸爸在睡觉，妈妈在读书，你要安静，听到了吗？好乖哟，坐下等等，棒孩子，好乖啊、哦。下午带趴趴玩球球，好不好？好，妈妈下午带哦，不可以咬我的袜子啊！袜，好乖哦，好乖哈、哦。来，妈妈，妈妈摸摸脸，好乖的脸，好棒哦，乖乖，妈妈疼。妈妈疼疼哈，不可以再吠球球，吠球球关起来哦。爸爸在睡觉，给爸爸睡一下哈。爸爸上班赚钱养小狗哦，哈，好，乖乖。妈妈疼哦，哈，再拍最后一个脸，等等，等等，啊，好乖哟。